看到很多粉丝想知道我在烤肉旗舰店买了什么烤包，那今天呢我就给你们展示一下吧。一共有两大包呀，那咱们先看这包里面的吧。这一盒呢2元包，但是呢我临走的时候送给的那些粉丝一些呀，这一盒呢已经不是一整盒啦。然后黑钻我是在现场拆掉的，这里面已经空了。然后这个是变形金刚地平线的点藏卡，然后这一个是香肠派对，这个是百变补给箱第三弹，然后这一个也是变形金刚赛博坦点藏卡，那这个呢是荣耀 SL 版第七弹，这个是蛋仔派对的潮流包第二弹，然后呢还有一本卡册。接着看一下这一包，这个你们应该没拆过吧，这个呢是海贼王的 Q 版御守冰箱贴，然后黑钻四弹，然后这一个也是荣耀 SU 版，这是第六弹的，然后这一个也是我没拆过的小兰和他的朋友，然后这个是英雄对决年度版，然后是一小盒奥特曼的橡皮擦第一弹的，这个是海贼王的徽章，然后给你们看一下这一个，这个呢是我在卡游旗舰店获得的旗舰店2周年纪念包，然后还有一盒杨艳版，这个是杨艳版第三弹的，然后最后还有一小盒奥特曼的小米叉第一弹，东西还是挺多的吧。那这里呢整整花了2000块钱啊，一会儿呢咱们也是挑一卡包去拆掉吧。那等一下呢我会把这包旗舰店2周年的纪念包给拆掉，小伙伴们一定要把视频看到最后呀。那等一下呢我会把这个小蓝和他朋友的收藏卡给拆掉，这个呢我还没拆过呢，然后这里2元包，这一盒里面还剩了几包，等一下也是拿去拆掉，然后等一下再拆几包香肠派对的卡包。评论区又出新特效了，先把小加号红心五角星都点亮，然后在评论区发送加油，你就会得到鼓励，赶紧来试试吧。那我呢先把这盒拆剩的2元包给拆掉吧，那这一包纪念包呢我们最后再拆吧。第一包 SR， 看一下剩下的这些2元包能不能中 SP。 哎等等，应该是中不了 SP 了，我记得我在现场把这些2元包分给那些粉丝的时候他们拆出 SP 了呀。一张 SSR 阿斯加龙 SR SR SR， 一张育儿双人阿斯加龙和布莱哲奥特曼SR SR， 最后一包 SR。 接着咱们拆这个香肠派对的吧，香肠派对的烤包我也好久好久没拆了呀，这个呢是价值10块钱的缤纷包，咱们随便拆几包吧。第一包一张 SSR 的圣光大天使，然后一张 LGR 的，哇没想到这个三弹缤纷包里面还多了活动卡呀，这个活动卡呢是可以去游戏里面兑换资源的呀，可以可以。然后一张三 D 卡软妹熊熊，继续看看这一包，哎，一张育儿卡菜菜不煮菜，那这是一张三 D 黑蝶尾哥哥，然后这张是啥呀，谢谢惠顾，看看这一包，一张 SSR 的魔道，然后又是一张活动卡，然后是一张 3D 降斧纳福。好了，香肠派对烤包呢咱们就先不拆了，咱们来拆这个新的 IP 吧，看一下这里面会是什么样的卡片。嘿，小蓝和他朋友蓝蓝收藏卡解压包，看一下这里面是什么样子的。咦，周日 SSR 撸袖子在干啥，这种卡片是怎么玩的呢，这是一张啥卡呀，刚刚我去研究了一下呀，这一张呢是 3D 卡，那这里面的卡片最秀的呢是 SE 卡，这里有一张 SR 的在这个右下角，这个 LR 卡也是挺秀的，这是一张 R 卡在这里，继续，这是一张 3D 卡，然后这个是 SR， 一张 SSR，
紧急下班。那这两张是 R 卡，看这一把 3D， 这是一张 SR， 然后这一个是一张 AR 卡，50000，哇，这张卡挺秀的。这两张是 R 卡，再来一把 3D， 这是 SR 卡，然后又是一张 AR 卡，60000，两张 R。 好了，剩下还有几包呢，啊，留着给我小子我弟他们猜一猜吧，他们呢也是没有猜过这个卡包的呀。那咱们最后把这个在旗舰店获得的两周年旗舰店纪念包给拆掉，看一下这里面会是什么卡。哇，居然是终极赛罗 SP， 我的天哪，可以可以。那这张 SP 呢，好像是这个活动包里面最秀的一张 SP 啊，哇塞，帅呀。今天又是运气爆棚的一天呀，那也希望我一直好运下去。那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，你们的点赞就是我更新视频的动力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